雨滴答答答答答，滴滴答答答答答。雨滴敲打着窗，静静窝在沙发，不想追谁的步调，只想和自己微笑。时间慢了，这份安静刚刚好，我不需要装得很好，我本来就够好。停下来拥抱心跳，当下就最美，让心自由发光，不再比较，不再慌，每一刻的自己都值得被拥抱。有时候最疗愈的事是什么都不做，就安静地爱着现在的自己。